荷叶睡在花花旁边，花花也挨过去一起睡。花花荷叶一起吃笋笋，挪了好几个地方，一会坐这儿，一会去那儿。荷叶仰头看了看，去跟花花排排坐，吃好就在旁边睡了。他累了，换个姿势平躺着，头朝着花花这边。花花吃好，凑到荷叶面前，摸了摸荷叶的脸蛋，翻个身去挨着荷叶，打算跟荷叶一起睡觉。结果荷叶起来吃起了笋笋，被什么吸引了注意力，抬头看了过来，眼睛亮晶晶的，竖起2只耳朵。笋笋也不吃，听得可认真了。连睡觉的花花也醒了，吃好起身走了，去老地方睡觉。睡醒后抱着树挠痒痒。花花睡到奶爸来加餐，站着等奶爸扔完笋笋才开吃，吃了满肚子的笋皮皮，挠起了痒痒，可爱极了。